中国大陆武汉传出27例病毒性肺炎的群聚疫情，都与当地华南海鲜城有关，当中有7人病情严重。病毒性肺炎，像一般流感，有时候也会并发肺炎。那这时候呢，一般呢，抗这个流感的这个药物是有效的。武汉的案例有可能在当时第一天的抗生素治疗跟抗病毒药物治疗可能都没有效，所以才会变得这么的敏感，这么的严重。不明原因肺炎造成全球恐慌，就怕 SARS 卷土重来。原名为严重急性呼吸道症候群的 SARS 是一种新的冠状病毒，入侵人体后，患者会发高烧超过38度，出现咳嗽、呼吸困难的症状以及肺部病变。病毒主要是透过飞沫传染，潜伏期最长可以达到10天以上。科学界也证实 SARS 病毒始终寄宿在蝙蝠身上。蝙蝠就是 SARS 病毒的自然宿主，所以它就是跟它共存的。我们的推测就是感染到这些哺乳类动物，在野生的哺乳类动物，可是其中就有一些就把它放到这个市场里面，在市场里面传播，然后再传给人。这一次感染肺炎的患者少部分出现了呼吸困难、双肺浸润，不过没有人传人，也和 SARS 的典型症状有所出入。从他的这个症状，重症的比例大概不到30%，跟我们一般来说 SARS 会有超过一半的病例是重症，这个就不太符合。那另外就是说没有发现有院内感染，就 SARS 的部分来说，也是比较不符合。专家表示 ，SARS 的症状虽然和流感类似，但无法透过快筛验出，也没有药物可以治疗。提醒民众加强个人卫生清洁，毕竟得等检验结果出炉，才能真相大白。大爱新闻刘诗萱、李建宽台北报道。